呢個係 T 字型貓窩家私，組件包括方形貓窩套、2塊方形貓窩底板、4支貓窩柱，帶有老鼠跳台、主力柱以及9粒螺絲。組裝非常簡單，先將方形貓窩、4支貓窩柱與有色底板組合。再把無色底板放於4支貓窩柱上組合。然後用方形貓窩套把剛才組件套住。接着把主力柱有螺絲方向與帶有老鼠跳台組合。然後用螺絲穿過方形貓窩與帶有老鼠跳台主力柱組合。T 字型貓窩有老鼠貓家私就組裝成功。組裝後，家私長29 cm， 闊29 cm， 高59 cm。T 字型貓窩有老鼠貓家私設有啡色及酒紅色可供選擇。